现在这里就是说对我们经济部跟能源部经济及能源部的这个组织哈，那我们现在呢我们看到说我们的能源署现在整个一个全球的一个经这气候的一个变迁跟石油的一个问题，所以呢不管世界各国其实对于能源是非常重视的，而且非常重视气候变迁，所以他们几乎都把气候变迁跟能源放在一起。所以你会看到说在澳洲呢他们成立了气候变迁跟能源效率部，或是呢有的国家成立了能源跟气候变迁部，可是我们在这次政府组织再造里面我们却把这么重大的能源跟气候的变迁的这个部门呢把它降为四级的机构，在你们的经济部能源经济及能源部下面的能源署下面的能源安全及气候变迁组，请问这样的一个组织四级机关能够去处理现在整个一个复合式的灾变整个一个气候的变迁整个一个能源的一个问题，那真的够吗？因为人家是要把它提到一级，谢谢，结果我们不是把它降到四级。我跟委员报告一下，事实上整个气候变迁的工作跟所谓这种所谓灾害的工作，在气候变迁是属于环境资源部的，它有个专责的单位，一个司在处理这个问题，一个司哈、哦。那么呢，至于这个灾害防治啊，那内政部消防署，那你们是放在自己的那个能源安全及气候变迁组织，所以我们这边呢就是处理，等于是处理能源这一块跟气候变迁有关系的，所以在经济部的能源署下面有个组呢会处理这一块的工作，大概是这样来的。好，但整个全国的政策是摆在环境资源部，因为今天核能的部分都是放在你们经济的部下面嘛。哪一部分？就说核能的部分，核能安全是在科技部下面，经济部是做核能的电厂啦，这部分的工作在那边。好，那我们就说在这个所谓的经济及能源部的你们这一块的，就把能源放到你们经济部里面，其实一个很重要的是要去开发绿能。是的。但是我们看到说你们在能源署里面的所有的这些人员几乎都是原来我们的原能会的人过来，所以这些长期以来都是在研究原能的这些的人，今天他能够去开发所谓的新的绿能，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吗？或是说你们其实应该去开辟去招揽更多的具有新的这些的能源的知识的更专业的人进来，而不是把他原来在研究核能的这些人纳进来变成他要去研究其他的绿能。而且我看你们在整个一个组织编制上面，在整个预算上面，你们在这个所谓的能源署里面呢啊。能源研究所里面，你们在整个一个研究里面呢，包括所谓的合一的，那合一的这个部分呢，合一药物的这个部分也是在你们能源研究所里面，可是合一药物跟我们这个在科技部里面有所谓的国家辐射研究中心，这两个之间又如何区别？所以我们看到说我们整个能源研究所里面，核能还有这个合一药物还有老旧核设施的清理，这个不是应该属于核安的部分吗？也跑到你们核研究所里面来，是不是整个都稀释掉我们绿能的这个研究跟经费跟人员的配置？我跟我们报告一下，是这样分的哈。那么核能所，它的目前的研究范围就包括了很多绿能跟这些所谓的能源节约的工作、能源管理工作，目前都已经有了。这第一个报告。第二个，目前在科技部下面的核能安全署是以管制为主，就目前能源会是一样，他来管经济部管其他单位去做好核能的工作，他是管制的单位，我们是在执行的单位。这第二个报告。第三个，第三合一的部分是这样子，因为合一这部分跟头目辐射不太一样，头目辐射主要是有头目辐射加速器，那么呢，但是呢合一的部分它是有一个零功率的反应器在这边做一点合一工作，是这样来，所以基本上跟设施有关系的。那好，今天就说我想核安的部分，老旧核设施被的清理，这个不算是核安吗？为什么会跑到你的核能研究所？那一部分也是一个处理过程，不是管制，也是接受核能安全署的管制，但是要怎么清理是经济部的业务。我打个比方，核电厂要如果除役，它是很重大的一个事项，也是非常复杂的工程，这所谓的除役的工作、清理工作，这经济部该去执行，执行过程里面要接受核能安全署的整个的规范跟监督。你们这样的一个事权，就是说你整个一个核能的研究所要去研究，因为大家所期待的就是说在这个整个一个气候变迁之下，粮食其实是非常重要，绿能是非常重要的，可是事实上你们会看到因为资源有限，人员也有限，
那在这样情况之下，切割了那么多东西，那剩下的绿能到底有多少？这个部分是不是能够列入考虑？好，谢谢。